朋友未到，但有些心癮趕到手腳亂舞。然而被困於地牢，想個辦法，沒氣分開不了數，好似一套鼓配不到鼓棍，應該怎算好？情緒窄到，未到單位快趕到，准我鼓噪，狂迷被困於地牢，關閉大腦，然後音響推最高，可以擺脫一切，只要轟炸，衝出街最好，轉個彎很發時變，然後放射光線，落地上天，人浪澎湃，落雨路的姿態，怕就怕想法被活埋，要就要把意圖擴大，就地炸開無限崇拜，再不想起後排，噪音轟炸落滿天下，無定向的人無事想擁戴，就擁戴。完美達到，讓我揮手作宣佈，雙眼一掃，狂迷路過都自豪，加上記憶，全部雙手舉最高，可以不說一句，只靠尖叫，衝天飛最好，轉個彎有發熱線，用掉舞台積雪，落地上天，人浪澎湃，落雨路的姿態，怕就怕想法被活埋，要就要把意圖擴大，就地炸開無限崇拜，再不想起後排，噪音轟炸落滿天下，無定向的人無事想擁戴，別怕醜也別失禮，七支半絲八支吉他，誰和過誰有古怪，能夠做到別理心中那分數，總算做到，無謂被困於地牢，擺脫舊我，隨地公演這個 show，期望你亦及時講。